来个不专业的 Switch 的拆机，这后面这盖子被我女儿把它搬掉了，然后看一看，应该是没有什么损，我们就来拆外壳，把手把先卸下来，拆外壳。那外壳的话呢，有4个螺丝，这是 Y 字的。拿工具包，这边有个 Y 字起子，有10字有 Y 字。我看一下，这个黑色是不是 Y 字？对，这是 Y 字的。然后拆的时候最好是要垂直，垂直。它原厂的螺丝很容易滑牙，所以这个 Y 字下去的时候，一定要顶紧，先放松。如果没有顶紧的话，它是很容易滑牙，它很紧。放松之后再用手轻扭就好。要不然的话，它很容易滑牙，很容易滑牙，这很重要。原厂螺丝真的。那如果你牙滑了的话，这个螺丝就不要了，都崩掉了。这牙滑掉了，最好是我的建议就是说，这个原厂的螺丝如果滑牙的话，就不要再装回去了。那像这一类的这种比较小的 Y 字头，这种比较小的。会建议去拆手把的，然后这种比较大的，就用来比较大的 Y 字头，就用来拆主机的会比较好，因为它太小，所以滑牙可能性会比较高。然后接下来就是旁边这是10字的，侧面中间这里10字的比较好拧好，这是10字的。这其实之前也没有拆过的经验，我一样先转松之后再轻松的拧，紧的时候一定要用力顶住，然后接下来好像是这边前后这边也是10字的，螺丝很小。最好垫张白纸避免螺丝掉了。
不见了就麻烦了。那主机依照使用的年限久了，它会更松。这里有一颗。3颗，盖子应该这样就可以起来了吧？这里还有一颗，这里记忆卡这里，先把记忆卡拔出来。记忆卡拔出来，这里还会有一颗。选择拿出来。那这个的话，其实要注意一下，螺丝位置是不一样的。这一颗是比较扁的。取下来就小心一点，取。这样子，所以它的螺丝就是这边1颗，这边2颗，侧面左边2边，这样子。那接下来看一下，这个是主机，就先放旁边。那盖子的部分呢是在这里。那原本的盖子要看看有没有坏掉，其实就是这个要从中间先把它拧下来，这个应该也是 Y 字的。任天堂这一个其实设计的都感觉没那么好。这个铁杆，把它取下来。这盖子呢，再把它合回去，从这里合回去。合回去之后呢，这一只再装进去，应该是这样子。合下去，这里再绑进来。有个是，抱歉，我错了哈。这边要拿起来，这边有2个10字的，要拿起来才可以。很小，拿起来，就这个盖片拿起来，然后再把这个就其实不用动它了，就是这个就原本让它在上面就好了，在里面就可以了，不用取出来。这样子，然后呢就这样子合上去，合上去它这个位置啊，这个位置很重要，这个位置就是我们现在合上去了，然后再把这个盖上去。盖上去之前呢，其实这个是不应该放出来的，不需要放出来，不是不应该。
所以原本这个东西就是让它这样子扣着就好了，不需要。它这个就是一个支柱啊，这是它是一个支柱。然后其实盖子安装就只要把这个起来，这个再装回去就可以了。这个再装回去，然后再锁上去。一定要装好。好，这样子，那我可以看一下它往后看可不可以？哦，这样可以看到吗？这样就 OK 哦。那表示它没有坏掉，没有坏掉。如果真的扳断，哦，断了要看断哪边。基本上这一只后盖呢，它本身要断的可能性不高啦，哦，除非你是这个座坏了，这个座坏的话就会比较麻烦。然后实质的把这个锁回去，紧就好了哈，不要太大拧，因为它的螺牙很小，太用力的话，它可能会滑牙，滑牙就惨了。好，这样子就装回来，好，搬开，好，来看一下，有没有？好，回来。然后搬出来，好，它会有一个 cap 的一声，这样子维持住，再回来，好 cap 回去，好，那这样子盖子就装上去，然后最后就是把原本的螺丝位给它锁回去，盖子合回去。然后呢，来我们最小螺丝先上，我一定要先把它密合起来。密合起来之后呢，这一颗先上，这一颗最细最薄的，这个最薄的，应该是十字的。这台记忆卡的这个，好，在记忆卡这个位置锁上去，然后把记忆卡装回去，然后它侦测到嘛，侦测到。接下来呢，有3颗小的，1、2、3，哦，这3颗小的是哪边？这3颗小的就是侧面。灯光最好是足一点的，不要像这样，这边蛮阴暗的，所以看不太清楚。好，那所以从这边开始啊，散热孔这边。这是十字的，一样不需要锁得太紧，就有点紧就好了，不要说硬锁到滑牙。然后小心螺丝不见了，这螺丝真的很小，掉地上真的就没了，掉地上就真的没了。这样子，然后这边这一颗小螺丝，一样。好，然后这要左右两边有2颗比较大一点点的哈，也是十字的，两侧中间这边。把它锁上去，一样紧就好了。主机我要强调一点哈，就是说，如果你的主机是全新没有拆过的，一开始你要把螺丝拧开的时候，必须要把
起子跟这个密合用力顶住。如果你不顶住往右旋，它就有可能弹开，弹开就有可能造成滑牙。其实老实讲，刚刚那个4支主机的螺丝应该有被我弄滑牙了，1、2只啊，1、2只被我弄滑。这是 Y 字的，这一只没有滑。看一下有没有滑，其实用这个螺丝顶着就知道了。这只没滑。滑牙的话，你用 Y 字顶上去的时候，就是顶不住的。没有，这没有滑。这一只就可能危险一点，也还可以啊，拿出来锁回去。紧就好了，不要硬吹。这里，OK， 然后这个。好，这样子我们就等于是把这个背板更换完毕了。我们看一下，这样子啊就可以顶了。啊，要记住，上次我女儿她跟我讲说，为什么会扳坏掉？因为它这个就是一个镜头了，啪一声回来，啪一声固定。好，但是如果你硬，她以为可以扳垂直啊，所以她硬扳过去就弹出来了。弹出来还好，里面的塑胶没有坏掉，所以基本上再装回去就可以了。大概是这样子。好，那这是很不专业的一个 Switch 的背板更换，不算是教学，算是示范。我只能够称它为之示范。然后就这样子跨着就好了。很多人会坏这个部分。好，影片介绍到这里，感谢大家，拜拜。